血管堵塞这件事很安静，平时不痛不痒，没有任何预警。等你真的感觉到哪里不对劲，往往已经太晚了。但今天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你的血管有多健康，其实很大程度上就藏在你每天吃的东西里。今天我要跟你分享10种经过国际顶尖医学期刊验证的护血管食物，它们就像天然的清洁工，能帮你的血管去污、清淤、恢复弹性。而且这些都不是什么贵价补品，很多就放在你家的冰箱里，或去附近超市就能买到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阿玉，用简单易懂的方式为您解读健康生活的小智慧。就在你看这支影片的此刻，全球每隔3秒就有一个人因为心血管疾病永远离开了这个世界。这不是要吓你，这是世界卫生组织最新公布的数据。心血管疾病已经连续20年稳坐全球死因第一，每年夺走近2000万条生命，占全球总死亡人数的 32%。 更可怕的是，科学家预测到2050年这个数字还会翻倍。而且这个威胁离我们亚洲人特别近，在香港，每4个死亡案例里就有1个跟心脏病或中风有关。在台湾，脑心血管疾病是仅次于癌症的第2大死因。如果你或家人有高血压、高血脂、高血糖这3高问题，那真的要特别注意了。根据美国心脏协会的最新数据，有3高的人突发心肌梗塞或脑中风的风险是普通人的3到5倍。而且现在这已经不是老年朋友才会碰到的问题了，40出头完全没有预警就突然倒下的案例，现在在医院里几乎每天都在发生。所以如果你不想成为那每3秒里的其中1个，接下来这10种食物可能真的会救你一命。血管老化没法逆转，但科学告诉我们，吃对食物真的可以让血管越吃越年轻。接下来我按照真实的临床数据，从第10名到第1名一个个揭晓。每一种我都会告诉你最关键的科学依据，还有怎么搭配着吃，因为有些组合效果能提升整整 2000%， 这不是夸张，是有论文支持的数字。看完这支影片，你会发现保护血管其实跟吃饭一样简单。请跟我看到最后，因为排名第1的那个真的堪称血管里的超级疏通剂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，从第10名说起，大蒜。大蒜为什么这么厉害？关键就在于它含有的那些硫化合物、大蒜素、蒜氨酸这些活性成分。根据2025年涵盖于7000名受试者的权威研究，规律摄取大蒜，收缩压可降约4毫米汞柱，坏胆固醇降幅达 10%。 这些活性成分的作用原理是刺激血管内皮细胞产生更多一氧化氮。你可以把一氧化氮想象成血管的放松开关，它能让紧绷的血管壁松弛下来，恢复弹性，从而减轻心脏的负担。大蒜生吃效果最好，但很多人受不了那个辛辣味。科学的方法是把大蒜切碎或拍碎之后，先放置10到15分钟再吃。为什么要的？因为大蒜素不是天生就有的，它需要蒜氨酸酶在空气中与蒜氨酸发生反应之后，才能被释放出来。这个等待的过程就是在激活大蒜的护心能量。如果真的不敢生吃，炒菜时最后才放蒜，快速翻炒几下就起锅，这样能保留最多的营养活性。每天吃1到2瓣就足够了。第9名，可可。可可里有2种关键成分，可可碱和黄烷醇。其中黄烷醇是目前公认最能提升血管弹性的物质之一。根据2026年欧洲流行病学杂志追踪于21000名成年人的权威研究，每日摄取足量可可黄烷醇，心血管死亡风险可显著降低 27%。2025年年龄与衰老期刊同样证实，可能让体内炎症指标每年下降 8.4%， 对预防血管老化至关重要。更神奇的是，有研究发现，
喝下高黄烷醇的可可后，短短2小时内就能观察到血管弹性明显提升。但这里要特别注意，说的是纯可可粉，不是市面上那些热可可饮料，那些冲泡是热可可，含有大量代可可脂和糖，喝了反而伤血管，建议买无糖纯可可粉，每天10克冲泡饮用。有个搭配组合很不错，早上喝黑咖啡提神，下午喝纯可可，给血管做个弹力按摩。第8名，姜黄。姜黄素是个真正厉害的角色。根据2025年营养学杂志涵盖与2000名受试者的大规模分析，长期摄取姜黄素，血管弹性指标 FMD 平均提升 1.62%。针对代谢综合征患者的研究也证实，连续补充12周后，血管硬化程度可下降约 11%。这些数据说明什么？就是你的血管不再像一根僵硬的水管，而是慢慢恢复成像皮筋一样有弹性的状态。姜黄素的原理是增加一氧化氮的利用率，同时降低血管的氧化压力，两个机制一起作用，就能有效放松血管，改善内皮功能。但这里有个关键点，很多人不知道，姜黄粉单独吃吸收率其实非常差，一定要配黑胡椒一起吃。黑胡椒里的胡椒碱能让姜黄素的吸收率提高整整 2000%。另外，姜黄是脂溶性的，所以最好加在有油脂的料理里，比如加入橄榄油、黑胡椒一起入菜或煮汤，效果会大大提升。第7名，蓝莓。蓝莓富含花青素与花色苷，这些植物化学物质是血管的天然守护神。它们不仅能对抗血管内的氧化损伤，减轻炎症，还能促进血管释放一氧化氮，帮助紧绷的血管顺利舒张。根据2025年营养研究期刊涵盖1200名受试者的综合分析，每日摄取约150克新鲜蓝莓，血管扩张能力可提升 1.5% 至 2.3%， 且效果最快在食用后2小时内就可以显现。坚持长期使用，血管硬化指标更可降低 12% 至 15%。 怎么吃最好呢？新鲜蓝莓是第一选择，每天1小碗，大概100到150克，效果最佳。买不到新鲜的也没关系，冷冻蓝莓同样很好，低温能有效锁住花青素，营养几乎不打折，建议早餐拌入酸奶，或者当下午茶点心直接吃。蓝莓、草莓、黑莓这些深色莓果可以轮替着吃。根据最新营养指南，每天的水果摄取里，深色莓果最好占1半以上。第6名，燕麦。燕麦之所以护血管，是因为它保留了完整的谷粒结构，含有 B 族维生素、葡聚糖和镁，这些成分一起发挥作用，能稳定血糖，降低血脂，减少血管里垃圾的堆积。根据国际期刊中风追踪于55000名受试者的权威研究，每周至少摄取1次燕麦，即可将脑血管疾病风险降低 4%， 中风及脑梗塞发生率降低4至 5%。 这一保护效果主要源于燕麦中的葡聚糖，一种能有效降低总胆固醇与坏胆固醇的水溶性膳食纤维。吃燕麦要选原味燕麦片或刚切燕麦，不要买那些即食燕麦或加了糖的谷物早餐。每天早餐煮1碗燕麦粥，加点坚果和蓝莓，既营养又护血管。如果早上时间紧，还可以做隔夜燕麦，前一晚用牛奶或酸奶泡好，第二天早上直接拿出来吃，方便又健康。第5名，初榨橄榄油。橄榄油的厉害，哈佛大学用24年时间，追踪将近93000人给你证明了。研究发现，每天摄取超过7克橄榄油，也就是大约半汤匙，就能降低 14% 的心血管疾病风险，冠心病发生率也减少 18%。这些好处来自橄榄油里的单不饱和脂肪酸和多酚化合物，
单不饱和脂肪酸能改善血管内皮功能，降低坏胆固醇的氧化，多酚则像一道防护盾，保护血管壁不被自由基伤害，同时清除血管内的胆固醇沉积。一定要选特级初榨橄榄油，这种油保留了最多的多酚和营养素。橄榄油不耐高温，最适合用来凉拌沙拉、拌面或者淋在煮好的菜上。如果要炒菜，用中小火，别等到油冒烟就好。每天1到2汤匙足够了，油脂热量还是挺高的，别贪多。第4名，甜菜根。甜菜根是蔬菜界的硝酸盐冠军，含量最高可以达到一般蔬菜的20倍。这些天然硝酸盐进入体内之后，会转化成一氧化氮，迅速放松血管平滑肌，让僵硬的血管重新恢复弹性。2024年营养前沿期刊涵盖近1000名受试者的权威分析发现，规律摄取甜菜根汁，血管舒张能力可提升 1.2% 至 1.8%，而临床上该指标每提升 1%， 心血管风险即降低约 12%。2025年研究同样证实，每日饮用甜菜根汁持续4周，收缩压可平均下降 8.5 毫米汞柱，血管硬化程度亦明显改善。新鲜甜菜根可以榨汁，也可以烤熟或煮熟后加入沙拉。如果不喜欢那股土腥味，加点柠檬汁或苹果一起打汁，风味会变得清爽很多。运动前2到3小时喝一杯甜菜根汁，还能提升肌肉对氧气的利用率，增强运动表现，一举两得。有2点要提醒：甜菜根含糖量相对较高，糖尿病患者每天不要超过100克。另外，吃完之后尿液或大便变红，完全不用担心，这是甜菜红素的正常代谢现象，别吓到跑去挂急诊。第3名，深海多汁鱼。三文鱼、青鱼、沙丁鱼、秋刀鱼这些深海鱼富含 EPA 和 DHA 这2种 Omega-3 多不饱和脂肪酸，是人体必需的营养素。它们能降低坏胆固醇，减少胆固醇在血管壁上堆积形成斑块的风险，同时提升好胆固醇，清除血管里的脂肪垃圾，还能轻度抑制血小板聚集，预防血栓。血栓研究期刊追踪了将近22000名受试者，发现每周补充 4.7 克多元不饱和脂肪酸，能降低静脉栓塞风险 26%， 肺栓塞的风险更是降低了整整 60%。4.7 克大约等于200克的三文鱼生重，并不难达到。建议每周吃鱼2到3次，每次100到150克，蒸、煮、烤、煎都可以，但别油炸，高温油炸会把 Omega-3 破坏掉，就白吃了。买不到新鲜深海鱼的话，冷冻的也可以，或者选高品质的鱼油补充剂。要注意，尾鱼这类大型鱼含汞量较高，孕妇和小孩最好换成三文鱼、沙丁鱼这些中小型鱼更安全。第2名，海带。海带价格亲民，到处都买得到，但它护血管的能力真的很惊人。海带的核心成分是褐藻多糖和昆布素，这2种物质就像血管里的清洁工，能精准吸附血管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，把这些代谢垃圾包裹起来，帮助排出体外。同时，它们还能抑制血小板聚集，从源头阻止血栓形成。日本厚生劳动省的研究发现，每天吃10克海带，坚持3个月后，血液粘稠度可以降低 19%， 血液粘稠度降低，意思就是血液流动更顺畅了，血管堵塞的风险自然大幅下降。此外，海带还富含钾元素，能调节电解质平衡，稳定血压。海带可以凉拌、煮汤、炖肉，做法很多样。买干海带回来先泡发，但泡发时间不要超过2小时，太长了营养会流失，每天吃10克左右就够了，不用多。最后提醒一点，如果你有甲状腺方面的问题，吃海带前最好先咨询医生，因为海带含碘量很高。第1名，纳豆，真正的血管清道夫。
终于到了压轴的第1名纳豆。纳豆是大豆经过纳豆芽孢杆菌发酵制成的，发酵过程中会产生一种神奇的物质，叫做纳豆激酶，就是这个成分让纳豆稳坐血管护卫的第一把交椅。为什么纳豆能排第一？数据给出了震撼的答案。心血管医学前沿期刊的一项大型临床研究，追踪了1062名受试者整整1年，结果显示，每日摄取高活性的纳豆激酶，受试者的颈动脉斑块面积平均缩小了 36%， 衡量血管硬化的关键指标也显著下降，同时总胆固醇、甘油三酯和坏胆固醇都明显降低，而保护血管的好胆固醇则有所提升。其他食物大多停留在预防阶段，而纳豆激酶最厉害的地方在于，它是目前发现极少数能直接分解纤维蛋白的天然物质，也就是说，它能像精准的溶栓剂直接作用于已经形成的血栓，同时还能激活人体自身的防栓机制，从源头上阻止心血栓的产生。除此之外，纳豆还含有多酚和维生素 E， 能清除自由基，特殊的活性太能对抗慢性炎症。益生菌和膳食纤维还能强健肠道，对改善便秘效果也很好，可以说是一举多得。纳豆怎么吃最好？如果你受不了纳豆黏糊糊的口感或特殊气味，可以切碎后拌入蛋炒饭、面食，或者做成纳豆卷寿司。研究建议，要达到理想的血管清理效果，每日大约吃50克，也就是1小盒左右。有几点要特别注意：纳豆激酶不耐高温，超过50摄氏度活性就会迅速下降，所以建议拌入温热的食物里吃，不要长时间高温烹煮。另外，纳豆富含维生素 K2， 会削弱抗凝血药物，如华法林的效果。如果你正在服用这类药物，请务必先咨询医生。痛风患者在急性发作期也应避免食用，因为纳豆含有嘌呤。好了，从第10名大蒜到第1名纳豆，10种护血管的黄金食物全部讲完了。你有没有发现这10种食物没有一种是买不到的贵价食材？大蒜、燕麦、蓝莓、橄榄油，很多就放在你家冰箱里，或者去附近的超市就能买到。保护血管这件事，真的不要等到身体出问题才开始。今天看完这支影片，你已经知道该怎么吃了。从明天的早餐开始，不用一下子全部改变，每天多加1种、2种进去，慢慢养成习惯。时间一长，你的血管会越来越干净，越来越有弹性。记住，全球每3秒就有一个人因为心血管疾病离开，但那个人不会是认真看完这支影片的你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击片尾我推荐的视频，里面还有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，帮你和家人活得更健康、更长寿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